今天我们来到文别海洋公园的海洋交流馆，我们搭乘的红色破冰船在蓝天白雪之中显得格外吸睛。当破冰船驶离港口之后，眼前开始出现一大块一大块的白色流冰。站在甲板上，看着破冰船在海面上画出一道航线，那些像是被撒上白色糖粉的巨大流冰，慢慢的被打碎。破碎的流冰随着海浪起伏，形成不同的美丽样貌，叫我看得忘了冷风刺骨。驾驶流冰船的是30年经验的老船长，他告诉我们，今天流冰的状况特别好。今日太陽出てるから、皆さん普段の行いがいいから天気はいい。あと流氷はある。条件はもう最高。流氷がいっぱいあって、海も見えてて、流氷がいっぱいあって、流氷も熱くなってるからガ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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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ガリガリガリ螺旋ついてるやつで観光しているのは世界でただ一隻。それが一番の特徴。即使是出生在北国的日本人，流冰的奇景也是很难看到的，因为它只出现在北海道东部与鄂霍次克海的沿岸，西边的日本海是没有的。难怪有人说这是冬天来到北海道一生一次的必有体验。不过，船长也告诉我们，受到全球暖化的影响，现在流冰已经越来越少了。毎年3分の1だとか半分だとか4分の1ぐらいしか氷がない。